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您收听本期纽约健康365节目。涂婉医生是亚美医师协会会员，内科家庭医生。涂医生你好。你好，大家好，非常感谢受到开帕的邀请能来参加今天的节目。首先想请您给大家介绍一下，就是这个呼噜声到底是怎么形成的，因为咱们自己经常是不知道在打呼噜的。好，其实呢，这个打呼噜是由于气流通过上呼吸道时候尤其上呼吸道狭窄区域的时候产生的一个声音。我们在睡觉的时候上呼吸道呢肌肉是放松的，舌后部呢是向后有点塌陷的，这样呢就会形成一个气道的狭窄。如果上呼吸道狭窄严重的时候，导致这个气流没有办法通过这种情况如果超过10秒的话，我们就称之为那个睡眠呼吸暂停这样的。那如果呢这种情况反复的发生，经常发生，病人呢又会伴有夜间的觉醒憋气，白天又比较困倦劳累，这样的呢我们就称之为这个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就是我们所说的 OSA。 那同时呢打呼噜也可能是这个 OSA 的一个早期的临床表现，所以呢我们也可以说这个从打呼噜到 OSA 是一个从轻微到严重的一个连续的过程。那我想追问一下，就是您刚才